好，再来要看到这个状况了。台中市的新乌日车站呢，其实也是台铁、高铁跟捷运共购，也是呢台湾唯一的三铁共站。每天粗估呢，大概都有破万人次在进出。可是现在民众发现，这站门口呢，居然说一路上都没有设置任何的行人穿越道，所以时不时都可以看到有些民众冒险穿越马路，真的很惊险哎。车靠边进站，行人左看右看后直接穿越马路，这还不是少数民众。记者现在就位于新乌日车站的出入口，可以看到呢，并没有斑马线在它的正门口，许多行人为了方便直接穿越马路。台中新乌日车站集结高铁、台铁、捷运，是中台湾唯一三铁共购车站，统计每日约有一万人次进出，但车站大门口却没有行人穿越道，几乎所有行人都直接穿越马路。我是不会这样子绕过去走了。就很远啊，停车场的出入口在这边，然后要过斑马线不可能从那边绕过去过，而且这边就是正门口。车站大门在高铁东一路上最近的两侧斑马线相距超过200公尺，门口正对面就是停车场，民众为了赶时间选择冒险穿越马路。车站正前方是一个民营的停车场，此处并非道路路口，车站出入口附近的高铁东路与高铁东一路目前已经划设有行人穿越线，所以在此呼吁行人请依规穿越马路。不少民众直言这里是行人地狱，但民众为了方便穿越马路已经违反道交条例，也让自身陷于危险，是否要增设行人穿越道相关单位还要评估。记者赖文良、施品华台中报道。